韩洛迪身体尿灾，沈玉玲，请你注意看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放马对不对？这是一张纸对不对？对，马上有纸。动作往前，往前。但我觉得刚刚那不像求职舞，那比较像求偶舞。真的。下周一晚上八点，请你跟我这样过。您现在收看的是超级电视台。然后本来以为是贫血的状况，就后来好像不是，就是那个晕跟那个刚那个房子转哦，它很难拍出来，就像方盒子，你人在这个盒子，它就整个是这样的。那你工作中会吗？工作中会，他要来的时候就突然间一阵发就发。那怎么办？你有没有曾经在工作的时候或上通告的时候遇到这种症状？有，所以我随身都会带药，就会吃。然后他趁一点点轻微的时候，你要赶快先吃药把它压住，不然当他发起来的时候，那个刚讲连续吐六七次是真的很正常。我只要一吐，比较只要气候只要稍微有点差，比较一下冷一下到热，然后比如说我一下跑太快了或什么，那一阵晕一来一头，就可以在马桶边就待差不多七八次，这样吐不完。哎呦！然后后来人家跟我讲说试试看，然后他就说，当然因为我今天穿高跟鞋不准。他说你看你自己晕的有多严重的时候，你立正站好，手放起来，我这样就已经，你看我其实不会一直偏。对。可是真的测试的时候是眼睛要闭起来，那个就很容易摔出去了。对。你如果眼睛闭起来，会到什么地步来？我们两个撑住，你站起来。好，你闭起来。我现在如果你闭起来，闭起眼睛，我会到这样。真的。很危险，我现在平底鞋都会这样，所以你一定要一直镇定自己，你现在才能够维持。而且我已经对，而且我已经是有吃药了，就是已经直晕了。你让柔安走走看，好，你可以走直线吗？我走路，我要先讲，我走路有点害怕，所以要保持平衡。哦，好，所以你能走直线吗？好像不太会走直线。真的假的？哎，你真的啊？可是我走路歪吗？很难看，真的。因为我从小是你耶，这是我的。自己的，我觉得，因为我觉得好像这样走，我觉得比较稳。哎，修仙呢？所以你不是故意走的这么 man 就对了。我是要让自己保持平衡。我现在觉得他的问题比张克凡严重多了。对，因为他其实会影响到生活作息。因为其实我们一般讲晕哦，有一种是就是他讲的是眩晕，会旋转那种眩晕嘛，哈。那其实要注意，就是眩晕有一种是周边型的，周边型的就是我们刚刚讲，它是属于内耳。内耳水肿、内耳积水，大家常听到的梅尼尔氏症就属于这种眩晕，或是有些人在感冒之后产生的眩晕是前庭神经发炎，这种是周边型的眩晕。但是另外一个比较严重是中枢型的眩晕，也就是说你这些中枢型眩晕比较常发生在一些有高血压、心脏病或是一些高血脂的人身上。你看坐云霄飞车的时候，我们会觉得整个天旋地转，对不对？可是只有几秒钟的快感。可是我觉得眩晕的人很可怜，是包括我自己都发生过，你会觉得你24小时都在坐云霄飞车的时候，你就知道这个生活是非常的。而且现在的人常在传简讯是很正常的事情。对，我不能，我只要低头，不要说在车子里面是不能传，那想都不要想。对，我只要稍微低头久一点点，我就开始晕起来了。了解。所以如果我需要回忆风比较长一点的时候，我要拿这么高这样打，那是老花眼嘛。你得抬头回，对不对？我就一定要低头，容易晕。对对对，一定要在那个水平以上。或者我看的电视机，如果说我到朋友家电视比较矮的话，我一定要坐在地上，我一定要往上看，就是不能平视或往下，我一定就会晕起来。你还年轻，赶快去医院做检查，因为这个病状很复杂，没有一个医生能告诉你到底是哪一科问题，你只能全科都做。好，那么七八项大检查。如果说你们只是说，一般如果在眩晕的时候，当下你可能没有办法，就是还没有时间去找医生，或是说有时候真是眩晕它发作的。可是我刚刚说还是不要忽略眩晕的问题。可是如果眩晕在发作，你很难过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做什么样的按压？哈，我可以教大家一个简单的穴位，叫内关穴，它就在我们的手前臂，哈，我们找到我们手腕的内侧。两只都可以吗？对对，两只都可以。对，三个手指头的位置，在我们两个最好是。两个筋的中间，对，这叫内关，内外的内关，好，关门的关，内关穴。所以如果在眩晕的时候，可以按压这个内关穴。
对，这个方式很好。对，所以有时候像有些人容易晕车的人，在晕车的时候，你也可以按压这个穴位。会不会痛啊？你还有压不到？有点痛啊！我们在按压的时候，如果越痛，是不是表示我们身体的问题越大？对，因为其实内关穴是有关心胸位的问题，所以那个哎呦最大声的人，大概心胸位都不太好。你的胃不好，身为一个制作人，一定要这样笑出来吗？哎呀，你帮柔安压一下，因为我压他不会痛。对啊，对不起，好没礼貌。这边动动动，我说你有。对，我刚刚说就是我们找到这个手腕三根手指头。然后在两根筋的中间，所以它其实在两根筋的中间，酸的感觉是 OK， 可是如果会到哎呦就痛的时候，其实就哎呦，所以说酸是正常的。好，对，那么请你赶快好好检查身体哈，没有一个人能够在节目上真正的解决什么病症，只是提醒大家要小心。这个这样，那来个咖啡占卜，咖啡占卜可以可以。现在开始轻松时间了是吧？比较轻松一点，休息时间了哈。恢复原状啊！开始玩游戏了。你要走过去哦。哦，我要走。那婉姐，你可以就是稍微就是抹一下。不要咖啡占卜了吗？我一定不能画出他那个形状啊！没有关系，你快点跟我讲他那么糟了，我怎么可以？一定不同的人画，还有不同的效果。对。我现在很了解小梦，没错，所以他有时候讲的还蛮准的。是，好，许个愿吧。好，那就许个愿。他以为这样就你看就没有输了。哦，这个是好。你要照想来来。对。他什么时候会结婚？好。梦什么梦？用掉我的愿望。好。好。好，那像那个，因为它的那个咖啡渣有没有？它是很厚实的。嗯。对，所以这也代表是说哈，这也代表是说你。越到下半年有没有你的运势啊？如果说我们撇掉健康来看的话，撇掉健康，没有健康，到底跟你说，运势会变好，对，运势是好的，而且就是说还有那种，就像刚刚淡如姐讲的，好运当头会有结婚的运。哈，对，会做节目效果哎，小王老师，不是不是，其实我们也没有很希望你结婚，因为这样我们红包要包很大，对对对，哦，是偷偷的就好，最好不要告诉我们，好多低，对对对。不过像罗安姐的话，要注意你的眼睛视力。对，眼睛老花眼，就是说他的眼都开始了。对，就是说要注意那个，比如说像眼睛越老，可能会越有那种飞蚊症的现象。飞蚊症，飞蚊症，就是说看东西的时候，看电脑屏幕如果看太久，对，就是说可能会晕啊，头会晕，或是脑部也会晕。然后跟晕有关呢。是是是，然后第二个说要注意你的妇科。对啊，因为这个来看说妇科比较寒，但看得出生得出孩子来吗？这个生不出来，对，就是咖啡生不出来，对，就是说因为那个妇科比较寒，嗯，对，所以这个要去调了，要调，对，但是有婚姻运，但是如果说要生孩子的话，会比较难一点，而且还好有张客帆哦，画了一个他先顶在前面，对，就不能空心，好奇怪哦，你画完谁都不敢画，哎，我就是我看到咖啡他就想把中间弄一个空空的，才弄到的，天天天天天天身体都空。对，你等一下看你怎么弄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这个人妻 Ivy 啊 ，Ivy 其实平常看起来，有时候我会觉得她有点苍白，那她到底有什么问题呢？请看 VCR。自从嫁给音乐才子之后，因为一直过着幸福的家庭生活，渐渐的我身材也开始越来越福态喽。当我开始减肥一段时间之后，我的经期开始变得不正常。以前我是那种经期来的时候一点都不会痛的人，但现在只要一来，我就会痛到不得了，而且啊，每次来的量又很大。有时还会夸张的夹着奇怪的颜色出现。最奇怪的是，明明上礼拜 MC 才刚结束，突然又来了，整个经情大乱。奇怪的事情还不止如此，我的身体好像很容易长一些有的没有的，一颗一颗的，而且啊都集中在胸部。幸好检查以后只是一般的纤维瘤，在简单的手术后便以为从此高枕无忧了。有一天当我不自觉检查胸部时，又再度发现了一颗一颗的异物，顿时心又凉了一半，怎么会胸部不断地长着东西呢？心想会不会有一天我要跟我美胸说拜拜喽？那我美满幸福的家庭怎么办呢？我两个幼小嗷嗷待哺的孩子怎么办？谁可以救救我呢？好像已经得了乳癌了，没有啦，没有，真的就是身体比较容易长一些纤维。你的胸部，问个不礼貌的问题，是真的吗？哈，是
没有人做那么小，马上赔钱吧。那为什么会不断长东西呢？这个大小跟应该是跟长东西没有关系。我刚才有看过，其实 Ivy 她的面相跟她的舌头其实是属于比较暗紫色。那这个发现现象发生在女生来说，都是会比较属于妇科会比较弱。那妇科不是只有子宫、卵巢，还包括我们的胸部，都是属于妇科管辖的范围。可是廖医师他很会生哎。对，他的孩子都是在避孕状况下生出来的。哇塞，对，所以其实我觉得妇科不好，他还那么会生。对啊，好幸运是我觉得你还蛮年轻的。如果说，其实我发现很多女性，就是如果今天你是过了40岁，或是那个40岁以后再生，其实那个几乎就不容易了。所以要生最近还要赶快生。哎，好，我够了，可以还好。刚在 VCR 看到他有些不正常的出血嘛，然后其实那是什么？因为这个他现在，因为这个是2个礼拜发生事，我刚好问他，他说因为可能体内还有淤血还没有排掉，所以还找不出里面的原因。但是以女性来说，其实现在吼，我觉得女性朋友真的这个妇科肿瘤的几率其实还蛮高。子宫肌瘤根据统计哦，在育龄期生育年龄的女生，4个女生会有一个，过了40岁。几乎2个女生就有一个，有一半的女生都是有肌瘤。真的，因为其实饮食上来说，我们吃很多高热量、高油脂，跟一些含有比较很多动物都注射过荷尔蒙，再加上环境荷尔蒙很多，环境荷尔蒙包括我们爱擦指甲油、我们化妆，这些其实都是环境荷尔蒙在刺激，所以其实现在女性真的得肿瘤的比例还蛮高的。中医师介绍穴道按压，手天天竟找不到穴位，可以直接套着，所以就按压这个肩颈，好神奇，不过真的好，真的很厉害，对，而且手，那你按得到吗？不过廖医师，你就按不到，不是，对不起，他这个不够宽，老弟。